Hello，各位乐得美语的粉丝们晚安。今天又到了星期三，线上说绘本的时间喽。大家今天过得还好吗？那今天一样还是由我们的Piggy 和 Gerald 要来分享他们的故事。那不知道大家还记得上个礼拜三的故事内容吗？上个礼拜三的故事内容呢是什么呢？还有人记得吗？Hello，上个礼拜三的故事内容就是，Gerald 他很伤心，还记得吗？Gerald 很伤心，然后呢，Piggy 呀就很认真的安慰他，所以 Piggy 就扮演了3个角色。Hello，Hi，Couch Potato，Hi，康先生，Hi，Christine，Hello，各位晚安，Good evening。我们现在正在讨论一下上个礼拜三的故事内容。What？对，又到了绘本时间喽！没错，大家赶快来听绘本。上个礼拜三我们分享的故事是 Gerald 他很伤心，你还记得那个绘本吗？我来让大家看一下。嗨，然后它的内容是什么呢？然后说 My friend is sad， 就是 Gerald 很难过，然后 Piggy 呢在这 Piggy 就很认真的想要让 Gerald 开心起来。那你还记得各位还记得里面Piggy 有扮演的哪一些角色吗？Piggy 有扮演3种角色哦，不知道大家还记不记得有3种角色？好，那我们快速的来看一下。Piggy 第一个有扮一个1号，对 ，Gerald 上周很情绪化，没错 ，Gerald 他上周就是心情很不好，他就说 My friend is sad， 没错，小丑还有机器人。还有一个是什么？1号这个1号 ，Cowboy 有 Cowboy， 然后呢还有讲话很有趣的机器人跟很厉害的小丑 Clown， 对吗？你还记得吗？A Clown， 然后还有Robot right here right Robot 讲话声音是怎么样呢？I am a robot。OK， 所以呢，就这3个。那你还记得为什么上周 Gerald 他很不开心吗？因为 Gerald 很不开心，是因为 because Piggy is not there， 因为他的好朋友 Piggy 没有在那里，然后他就说一句了。哦，好，我再压一下，不好意思，谢谢 Christine 的提醒。诶，这样子有好一点吗？这样子好吗？这样子就可以看到全部的书咯。这样有看到吗？这样也 OK。好，谢谢 Christine 告诉我。好，那 Gerald 就有说 I'm happy because you are here。我很快乐，因为你在这里。也就是说，如果没有朋友在旁边的时候啊 Gerald 就觉得很不开心。好，那复习完上个礼拜的故事，我们今天要来看新的故事咯。新的故事主角是 Gerald 还是 Piggy 呢？今天是谁当主角 ？Gerald，你是主角吗？不是，那我们来看一下今天主角是谁？嗨，棒棒！嗨，宝宝，Hello，好久不见，1个礼拜不见，宝宝过得好吗？Hello，好，谢谢大家又一起来读绘本咯。Okay, so today
就那个 Piggy 他居然说了一句话呢，这句话超过的好哦，很好，恭喜，太好啦！如果朋友都过得很好，大家就会很开心的度过这一周，然后在每一个礼拜三，大家一起在空中见面。对，没有错，Piggy 要飞。来，我们来看一下我们的标题。Today I will fly. Today I will fly. 小猪居然站在这里，然后信心满满的说 ：“Today I will fly。”他说：“今天我要飞喽，我要飞喽！”小猪飞得起来吗？小猪没有翅膀，小猪怎么飞呀？小猪要怎么飞呢？你会很好奇吗 ？Joro 在这里看着他，Today you will fly. You will fly, really, really. 猪会飞，真的，它是飞天小猪。可是飞天小猪也至少耳朵要很大，但是 Piggy 又没有很大的耳朵。Piggy， 你真的会飞吗 ？Piggy，Piggy，Piggy 都不知道他自己会不会飞。我们来看看，真的，小猪看起来很有志气耶，而且小猪看起来很有信心，超有信心的。好，第一页。哇 a lot of piggies！Piggy 梦到它在飞，但是它都没有翅膀，它怎么飞啊 ？How can a pig fly without any wings or something? How can piggy fly？ 大耳朵像，没错 ，Dumbo 好厉害哦 ，Christy。Christy 的童年一定非常的丰富。Dumbo 就是那一只，就是有很大很大的大象。那其实那个有一册英文课本里面也有一只大象叫 Elmo 它也可以飞呢。他们都靠大象，他们都靠那是大象吧？好像不是小猪。哦，对啊，好厉害哦！童年充满迪士尼。对啊，小猪的耳朵这么小，不能飞吧？大象有飞天象，好像还没看过飞天猪。那我们赶快来看看小猪它怎么飞吧。Elmo 是彩色的那一只吗？哦 ，Elmo 是彩色的那一只吗？我也不是很清楚诶。那个 Elmo 是不是那个啊？Elmo 是芝麻街那一只吗？好吧，糟了，我已经搞混这些角色。好，我们来赶快看小猪它怎么飞。Sorry, couch potato. Elmo 是一个参考书里面的一只大象，我对它的认识到这里。那我们要来看 Piggy 咯 OK，Piggy 很厉害，说 Today I will fly, I will fly, I will fly. Today I will fly. 今天我要飞起来喽，小猪要飞起来喽 Can you believe it? OK，Joro and Piggy, they are sitting together. 他们两个坐在一起。And suddenly Piggy said, Today I will fly. Today I will fly. 小猪站起来告诉他，今天我要飞啦。然后呢 ，Can you believe it? I can't believe it. 我无法相信 ，Jero 也无法相信，所以 Jero 说 ，No, you will not fly today. You will not fly today. 你今天不会飞啦。Jero 很能泼冷水。Piggy 是只充满想象力的猪，我想是啊，而且 Piggy 充满想象力，所以才会让很多事情就变有可能呢。I think imagination can make something impossible be possible into possible. I'm not sure. 没错，大象看起来超无眼的。他想说，小猪怎么可能会飞呀？所以他说 ，No, you will not fly today. 你今天不会飞。Fly, you will not fly today. You will not fly tomorrow. You will not fly next week. 不是有个广告是 impossible is nothing。对啊，没有错 ，nothing is impossible。所以就是每一件事情都有可能。如果
你的想象力可以到那边，那件事情的确就是有可能的。所以我们就来看小猪如何实现它的想象力。好，所以大象说咯 No, you will not fly today. You will not fly tomorrow. You will not fly next week. 你今天不会飞，你明天不会飞，你下个礼拜也不会，你下个礼拜也飞不起来。所以大象一直泼小猪冷水。You will not fly today. You will not fly tomorrow. You will not fly next week. 你就是飞不起来啦。对啊，好难得看 Gerald 泼冷水哦。他说 You will never fly. 你不可能会飞。You will never fly. 你就是不会飞。You will never fly. 你就是飞不起来。哼，哼。然后大象还这样看着小猪，你就是飞不起来啊 ！You will never, never, never fly。然后呢？哈哈，也太激动了吧！也对啊，如果今天我有一个朋友跟我说他要飞了，我可能也会一直觉得说：天哪，天哪，你在痴人说梦话吗？可以不要一直做梦吗？醒一醒啊，醒一醒啊！我想Gerald 应该是不是只是想要泼冷水，而是要叫他的朋友赶快清醒吧！你是一只猪，你不是一只小鸟。You are a pig, you are not a bird。然后小猪就说了一句更励志的话咯。小猪说 ，Piggy 说 ，I will try, I will try, I will try。我会试试看呐 ，try 这个字就是试试看 ，T-R-Y try，I will try。然后小猪就很潇洒，跟 Gerald 说 goodbye， 拜拜拜拜拜拜拜，很开心的走喽。没错 ，Piggy 真的很有实验精神。但是泼冷水的 Gerald 又继续说了 ，You will not fly， 然后又跟我们说 ，She will not fly。它不会飞，它不会飞，它不会飞。小猪一直不放弃哦，所以小猪就啾啾啾啾啾 ，fly fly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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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fly， 在猪肉旁边，它那边跑来跑去 ，fly 啾 fly 啾 fly 啾 fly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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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fly，OK。So she tries many times。所以小猪有飞起来吗？没有。再继续看哦，小猪加油加油！所以小猪继续挥动它的两只小手臂 ，fly fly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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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fly。这时候在旁边看的 Gerald 就给了一个建议了 ：You need help. You need help. You need help. 你需要帮助。Gerald 也是蛮好的嘛，虽然刚刚一直泼冷水，可是呢，他看小猪这么认真，然后他就给小猪一个建议，所以小猪跟他说 ：“Thank you, I do need help. I will get help. Thank you， 谢谢你呀 ，I do need help， 我的确需要帮助呢。I will get help， 我要去找帮忙咯。所以小猪很开心要去找帮忙了。”这时候呢 ，There is a dog. 哦，哇哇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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哇哦 ，Here comes a dog. 对啊，刚小猪真的很开心呢，结果他就遇上一只很凶的狗。哇哇哇哇哇哇！结果小猪，jump jump， 小猪突然间就很紧张的跳了起来。I did, I flew。然后飞到 Elephant 头上 ，Gerald 头上。他说：“我做到了，我飞起来了。”然后他就跟 Dog 说 ：“Thank you for your help。”为什么会冒出狗？我也不知道这只狗从哪里来的。刚刚小猪说他需要帮忙，结果就突然冒出一只狗，然后就突然跳起来。然后呢，小猪还跟他说 ：“Thank you for your help。”谢谢你的帮忙。原来狗狗是好人，真的诶，我还以为狗狗是要出来吓他，没想到狗狗还帮助他。噔噔
哦，结果 Jero 又要给他泼他冷水咯。You did not fly。小猪说 I did not fly。我没有飞吗？可是我刚不是飞起来了吗？ You jumped. You jumped. Jero 很生气的跟他说：“你没有飞，你没有飞，你只是跳起来。” Jero 的内心戏有时候难以理解，哈哈。Jero 可能觉得他觉得自己是对的吧 ？Jero 可能会觉得他自己应该是对的啊。小猪的确是不会飞啊，所以他要告诉小猪，因为他是小猪的好朋友，所以他要在事实的情况下泼小猪冷水。然后小猪就说 ：“I jumped, I jumped。我真的只是跳起来吗？所以就。”然后他跳下来，但小猪还是很乐观的跟 Jero 说 ：“It was a big jump。”这是一个很厉害的跳跃，很大的跳跃啊，感觉像飞起来一样。然后 Jero 就说 ：“Yes, it was a big jump, but you did not fly。” Piggy 就很乐观的说 ：“I will try again。”我会再试试看，没关系啊。虽然我没有飞起来，可是我会再试试看哦。I will eat lunch. I will eat lunch. 我要去吃午餐了。小猪又跟他说 Goodbye， 拜拜。Jero 今天看起来心情也不是很好，好奇怪哦。好吧，能跳这么高的猪也很少见了，哈，没有错。小猪应该是肾上腺素激发，然后就直接跳上去吧。然后他说 Fly, fly, fly。小猪又继续奋力了。跌倒了。Jero 难得这么不支持朋友，应该是因为 Jero 知道小猪真的本来就不会飞啊，但是小猪一直想要吃人说梦话，所以呢，他就但小猪真的好乐观哦，小猪今天真的非常的乐观。好，希望等一下小猪飞了起来。这时候出现了，这里又出现一个朋友，不知道是哪一个朋友。当小猪在那边 fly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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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fly， 在那边练习飞的时候跌倒了，快！这只小鸟，啾，还是小鹅，还是什么？它是一只鸟类吧？我想，这是一只大嘴鸟。他就跟他说 ，You need help。小猪说 ，I do need help。我需要帮忙啊，我真的很需要帮忙。Will you help me？ 然后他就说 ，Oh, duck， 有可能哦。但是这只鸟看起来好像会飞，大可不知道会不会飞。他说 I will help you， 我可以帮你哦。Thank you。然后他们两个就很开心的要进行一个计划，不知道什么计划。Hello， Jero 吃午餐回来了。After Jero had lunch and he came back, then he said hello to Piggy. Hello, a hello from sky. 哇哦，鸭子大概飞不太动。对啊，鸭子应该飞不太动。说 You are flying. You are flying. 你正在飞。You are flying today. 哇哦，没想到小猪真的飞起来了。虽然它都没有翅膀，也没有在拍动，就身上绑了一条线。小猪真的飞起来了，所以 Piggy 和 Tika 好朋友很开心。他说 You are flying. You are flying today. 有志者事竟成啊！真的就小猪一直很想飞，结果它真的就让它飞起来了，好不可思议哦 ！Really impossible is nothing。这句话真的太好啦 ！My friend can fly. She can fly. 小猪就说 I am not flying. 我不是在飞啦。他说
My friend can fly, she can fly. Gerald 其实也替好朋友感到很开心呢。然后说 ，You are not flying， 你不是在飞吗？然后小猪就说 ，I am getting help， 我是因为得到帮助啊，我是因为得到帮助。Gerald 这么兴奋，刚刚不是还不太开心？对啊 ，Gerald 刚刚不太开心，可能是因为他觉得他的朋友很傻吧。可是当他的朋友成功的时候，他也是替他的朋友感到很开心啊。对，没错，果然有朋友最好了。他说 I am getting help， 我就是得到帮助啊。然后你看这只鸭鸭。知不知道鸭鸭应该不是鸭子 ，I think it's a big mouse bird， 大嘴鸟。大嘴鸟它就在那边飞飞飞飞飞，好辛苦的飞哦。然后呢，哎嗨 ，Cindy 老师 ，Hello Hello， 今天讲的故事是这一本 ，Today I will fly。但已经快要到 the end of the story 然后呢，小猪飞起来了，还跟这只小鸟说 Thank you for your help， 谢谢你的帮忙啊，感谢你，我才可以飞起来。真的，他 Zero 表情呆滞，因为他觉得小猪不可思议的飞了起来，然后呢，他居然又告诉 Jero 说，他不是在飞，他只是被帮助了。对，他应该只是被抬起来。照理来说，飞起来的感觉是什么？我觉得我也不太知道哎。可是会不会是很像离开，就是离开地球表面，没有受到地心引力控制的感觉？感觉就是全身轻飘飘啊。就像如果你在坐云霄飞车或是那个海盗船啊，整个人离心力都不见的那种感觉嘛，我也不知道啊。但是对 Piggy 真的很开心，但是Gerald 居然说了这句话 ：Tomorrow I will fly. Tomorrow I will fly. 哇哦，天哪！没想到小猪的梦想居然变成 Gerald 的 Gerald 居然说 Tomorrow I will fly， 明天我也会飞起来。所以梦想这件事情真的会一直影响到隔壁的人呢。所以 Gerald 可以飞吗？没有错 ，Gerald 真的飞，是要多大只的鸟才可以把它扛起来啊？天哪！噔噔。结果小猪身为好朋友，他也是很乐观，跟他说 ：“Good luck， 祝你好运呐、真的，你要表示好累哦，而且大象 Gerald 它是一只大象诶，小猪至少还比较轻 ，Gerald 好像很重诶 ，Gerald 怎么会飞得起来呢？但是 Piggy 还是很好心的，没有浇他冷水诶，你看 Piggy 还跟他说 Good luck， 祝你好运 ，Good luck。”祝你好运啊！好，那我们看最后大象飞起来吗？哦 ，Piggy 居然梦想它爱飞，但是 Piggy 这个飞的方式不知道怎样。Piggy 而且上面还再来一只小鸽子在这里 ，Pigeon。哇哦！所以 Gerald 真的可以飞吗 ？Okay, so this is our today's story. Today I will fly. So Piggy.She can fly, but she say no. She just get some help from a bird. And Gerald 看到 Piggy 可以飞了，他也说 Tomorrow I will fly. 所以 Tomorrow I will fly 听起来好像是一个很笨的事情，因为小猪不会飞，大象 Elephant Piggy 也不会飞，可是他们两个居然。就是小猪的这个不切实际的梦想，居然用另外一个方式呈现了，所以他这个飞起来梦想就还传染给，就不是传染给，就还传递给 Gerald 居然也幻想有一天会飞呢。
所以这是今天的故事哦，不知道大家还喜欢吗 ？OK， 那我们来看一下下个礼拜我们要讲哪一本故事，好吧？那在说下个礼拜要讲什么故事之前，我们来问一下 Piggy 飞起来有什么感觉 ？Piggy，how do you feel in the sky？ Piggy， I feel when I am flew in the sky, I feel so relaxed and I feel so happy. 我觉得我好开心，而且好放松哦，就这样轻飘飘的浮在天空中。And Gerald 也想要飞起来耶，那 Gerald 要怎么飞起来呢？好吧 ，Gerald 你应该用你的大象耳朵震动震动。Okay, you can fly too. I hope Gerald can fly too. Okay, I hope we can fly together. 我希望大象跟小猪还有我都一起可以飞啊。那我们3个人如果想要飞，就有一个方法，最简单的，也不需要小鸟，就是我们3个一起去搭飞机 ，take a plane， 耶！好，那我们来看一下下个礼拜我们要讲哪一本书哦。哇哦！你有看到很贼的 Gerald 跟很贼的 Piggy 吗？他们2个的脸都各怀鬼胎。他们说 ：“I will surprise my friend. I will surprise my friend. 我会让我的朋友很惊讶，我要制造一个大惊喜给他。”好，那我们下礼拜就来看看到底会有什么大惊喜哦。这本书很有趣哦。那我们下礼拜就空中再见啦！哦，怎么真的这2个朋友？哎，对，这2个朋友真的是，不怀好意，没错。好，那我们就要下礼拜空中再见喽！感谢今天大家的收看，我们下礼拜再见，拜拜。Piggy, Gerald, bye bye, bye bye. Have a good dream and have a nice day. Bye bye.